是亮亮，我是点点，我是小蜜，耶！睡觉了，哈喽大家好，我是柠檬哥哥。大家好，我是优格姐姐。大家好，我叫佑璇。佑璇你好。那佑璇，你知不知道今天要跟哥哥姐姐玩什么游戏呢？纸圈，嗯，我们玩纸圈的游戏。那你们看，前面是我们需要的工具跟材料。这什么？纸。哎，这个。这个是那个尺。对，还有这个。这个是笔，这个是吸管。哦，还有这个。这个是剪刀，这个是双面胶。对。那我们呢，先来选自己喜欢的颜色。好。嗯，佑璇喜欢什么颜色？我喜欢这个。粉红色。好。粉红色给你。佑璇有剪过东西吗？有。你剪过什么？还记得吗？纸。哦。好。剪下来了，我们给大家看一下。哇。佑璇自己剪自己画哦。好，那现在把它粘起来。嗯。好，请佑璇帮我们粘。好，那请你自己粘。粘到最边边哦。哦。哎，粘得很好哎。对齐好之后把它粘起来。哦。好，给大家看一看。捏捏你的轮子做好了。看得到前面吗？可以当望远镜吗？看一下。我们做好第一个我们纸圈的游戏之后呢，下一个我们要来做飞机。我们量下，我们要在我们的这个纸上面呢，我们的宽要2.5公分，2.5公分地方点个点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量16公分来做我们的小圈圈。这个呢是我们小圈圈的线条、的长度跟宽度。那我们也先把大圈圈的画出来，好不好？大圈圈一样是2.5公分，横的、宽的2.5公分。嗯。那待会这边就是要量22公分，好，刚刚好了。好，哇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佑璇自己剪的，16公分，22公分，那宽呢都是2.5公分。那现在我们需要用到双面胶。哇，撕下来了，把它变成手表，一大一小，刚刚好。那呢，我们接下来这个步骤呢，就是我们要把我们的这个大圈圈跟小圈圈连在我们吸管的头，还有尾巴的地方，这样子就可以变成飞机了，很特别，这样子就可以当成飞机了哦。小朋友，你们相信这样可以飞吗？我们赶快来看看。那我们现在就要来玩吹纸圈，那优格姐姐先来教小朋友怎么玩哦。那呢，小朋友记得，我们等一下拿吸管吹气的时候呢，我们的位置不要太上面，如果太上面的话就会吹不动，像这样。这样就会吹不动。那也不能太下面，太下面的话呢，我们就会动得很慢，像这样子哦。哇，那要怎么样才可以吹得很快呢？我们要对准中间的这个位置，然后呢吹气。哇，有没有就可以吹得很快？小朋友都学起来喽。好，听完了诀窍，现在马上进行我们的纸圈大对抗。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好了，西安全带。哦，西安全带。哦，啪啪啪。好了吗？你准备好了吗？1、2、3。五，要选的。所以第一名是柠檬哥哥，第二名是佑璇，耶、我是第三名。你好开心哦。嗯，我觉得第三名也很棒了。我们佑哥姐拍拍手。好，马上来试试看玩我们的这个纸圈飞机。那大家要记得哦，我们这个小的纸圈呢要在前面，比较大的要在后面，而且丢出去的时候呢，要让我们的飞机的身体呢呈现平的往前抛，这样才飞得远哦。
哦，要选这样，知道了吗？嗯，好，那柠檬哥哥你要先示范吗？我先示范一次。好，我们看柠檬哥哥，准备喽。要帅气，又要帅，很耐力，很远。要很帅气，是不是？嗯、好来，帅气的 pose 哦，柠檬哥哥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。加油，柠檬哥哥！好，数三哦，一起帮他数，1、2、3。好。柠檬哥哥，你是这样，咻，恭喜！要选，你要不要试试看？换你。好啊。你站好，我们帮你数到3哦，那你瞄准前面。1、2、3。哦，速度很快。对。嗯。有点是魔翼的希望了，飞云点。来来来，帮我数到3。好。啊，那我要什么 pose？ 柠檬哥哥是帅气的。我要这样。哦，我要这样子。好，帮我数到3。1、2、3。咻！哇！哇，原来漂亮的 pose 可以飞很远的，可以看。我要。好，我们再一次。好啊，1、2、3。哇，这个好远哦！我们挑战一次，三个人一起丢。1、2、3。哇，成功 ！Give five！ 耶！好，太开心了。那你还记得我们第一个做的是什么？我们用什么东西做？然后对，要用吸管这样吹。哦，用纸跟吸管就可以来玩吹纸圈的游戏。嗯，甚至呢，前面呢放上的比较小的纸圈，后面是比较大的纸圈，串在一起就可以变成了一个纸飞机了哦。然后直接飞在前面。哇，就可以飞到好前面，对不对？对。好不好玩？纸圈好玩吗？好玩。那我们一起看着前面说，拜拜，下次见。拜拜。我们再玩一次好不好？好啊。好啊。哎，没问题。没问题啊。点点点点，哒！这是我的新玩具哦，我最喜欢我的新玩具了。哎，亮亮，你以前最喜欢的是这个车子吧？那是以前啊，我现在不喜欢了。啊，那这个车子你就不玩了吗？对啊，我啊不想玩了。车子，你好可怜哦。以前亮亮最喜欢你了，现在他都不跟你玩，你一定很伤心吧？点点，你这样说车子好像很可怜呢。你有了新玩具就忘了旧玩具，这样很不好哎。你可以新的玩具跟旧的玩具轮流玩啊。对耶，新的玩具跟旧的玩具轮流玩，这样啊，就有好多好多的玩具可以玩了耶。嗯，亮亮知道了，有了新的玩具，也不要忘记旧的玩具哦。来，亮亮，我可以跟你一起玩吗？当然可以啊。耶！哇，有流星，快快许愿。我和我的好朋友友谊长长久久，永远快乐。朋友，请你听呀听呀听啊，我唱歌来问候你。有什么事情，请呀请呀请呀，我能够来帮助你。在春天、夏天，冰呀冰呀冰呀，秋天和严冬。小朋友，手牵手，一同唱歌去玩耍，你和我敬个礼，相亲相爱，做个好朋友。谢谢你陪着我，春夏秋冬，天天都快乐。朋友，请你听呀听呀听呀，我唱歌来问候你。有什么事情，请呀请呀请呀，我能够来帮助你。冰啊冰啊冰啊，秋天和严冬，我冰。
心欢喜。